迎收听聊聊好书 Podcast 节目，在这里我们将一起探索各类好书，我们会分享书中的精华观点、实用建议与启发思考之处，希望透过阅读，让我们个人能够成长，一起变得更好。也请大家多支持我们的 YouTube 频道，请大家按赞、订阅、分享及开启小铃铛，这样就不会错过我们的优质节目哦。你们的支持是我们前进的动力。另外提醒大家，我们节目都会在字幕档，所以有需要字幕的观众可以在影片下方开启字幕哦。好的，我们开启今天的节目。好，今天来跟大家聊一本我觉得很有趣的书哦。书名叫做《猫是最好的人生教练》，掌握猫特质，让你活得自信、自由、自在。光看这个书名就觉得猫咪人生教练，我家那只好像只会睡觉跟吃饭呢，顶多再加个鄙视我。这本书其实提出了一个蛮特别的看法啦，它是就近出版社出的，然后它的法文原名我觉得更有趣哦 ，Agir et penser comme un chat。哦，那是什么意思？意思就是像猫一样行动与思考。像猫一样行动跟思考。对，所以显然作者那个 Stephen Janney 他真的从猫身上观察到一些我们可以学的东西，特别是我们这种压力大的现代人。我好像听说他还有个旧书名，叫什么我也来做一回猫啊，对对对，我也来做一回猫，善用猫咪行为学，让你自由、优雅又魅力四射。听起来是不是有点呛，但是又好像有点道理。真的，不过这本书是真的蛮红的，听说在法国就卖了超过30万本，而且还被翻成好像42种语言吧，真的是全球都在看。哇，这么厉害！对啊，你看像国外那个读书网站 Goodreads 上面讨论度也超高的，这就表示大家对这个跟猫学人生的主题其实很有共鸣。我猜啦，可能也反映出现代人压力真的很大，大家可能都很想找一种更简单、更舒服，或者说更做自己的生活方式吧，就像猫给人的感觉那样。没错，那就要来聊聊这个作者了，史蒂芬·加涅。听说他的背景超妙的，形容词是说他像猫的心情一样多变。对，他这类是真的很有趣。他不是那种正经八百的心理学家或哲学教授哦，他的工作经历超跳通的，做过音响工程师啊、木工啊，还写歌词写歌词？对，还有网页设计、人因工程师，甚至听说连咖啡机都修过哇塞，这根本就是斜杠大叔的极致版吧？真的，超级斜杠。难怪这本书的风格这么特别，感觉他就是用那种工程师的眼睛去拆解他家那只猫奇迹，对 Ziggy 他的一举一动，然后再用那个写歌词的感性，把这些观察变成我们可以学的人生道理。这样听起来就很像在听故事，不会硬邦邦的，对不对？没错，他比较像是一个生活的观察者，然后是一个很会说故事的转译者。他观察猫，然后把猫的行为模式用一种贴近生活、比较轻松的方式解读成一套好像可以应对人生的哲学。而且他超多产的写了40几本书。40几本？对啊，除了这本猫咪的，他还有一个像一样行动与思考系列，像是像小王子一样思考，像 James Bond 一样思考，像亚森罗平一样思考。哇，都很有名对，他很会抓那种大家都很熟的形象，比如说猫咪代表的自由自在啊，或是小王子的纯真啊，然后把这些特质拆解成一套好像可以照着做的人生 SOP， 把道理包装的让人很容易吸收。了解。那所以这本书到底想要干嘛？除了叫我们学猫耍废啊，不是啦，是学猫的生活方式之外，学猫耍废好像也不错。不过作者在序里面其实有写到他观察到现代人超多烦恼的，可能不想上班啊，不想管世界大事啊，觉得人际关系好烦啊，对未来很焦虑啊，被一堆规矩绑住啊。这根本就是你我的写照吧，完全命中。大家都想登出一下人生，对不对？真的，书里还有一个小故事，就是他家的猫奇迹没事跳到他键盘上睡觉，
然后作者就突然顿悟，觉得猫根本在跟他说：“哎，你今天可不可以不要工作，休息一下了？”哈哈哈，猫皇的指示。对，所以这本书的核心目的就是邀请我们这些压力山大的现代人啊，把猫当成一个模范，学学他们的逻辑跟行为，从那个让人累死的现实里面稍微跳出来一下，找回笑容，然后最重要的是学会好好对待自己。哦，听起来很吸引人呢。那书里面到底教了哪些猫道理啊？我看目录好像分了40个特质，感觉超多的哎。虽然有40个，听起来很多，但其实啊，可以浓缩成大概4大核心观点，算是这套猫咪哲学的4根大柱子吧。好，哪4个？第一个是自我中心 （self-centeredness）。自我中心听起来好像有点负面呢。这里不是那个负面的意思啦。猫永远是先顾好自己爽不爽、舒不舒服。作者认为这不是自私哦，而是要先把自己照顾好，才有健康的心理状态去应对其他事情。先稳住自己。哦，我懂了，先爱自己。对，然后第二个是活在当下 （living in the present）。猫根本就是正念大师它们不会去烦恼昨天打翻的牛奶，也不会担心下一餐在哪里。完全就是沉浸在现在这一刻。这点完全打中我们这些老是后悔过去、担心未来的人。真的好，那第3个呢？第3是独立自主 （independence）。猫超独立的，它们不太在意别人怎么看它，想干嘛就干嘛。这点就是鼓励我们要减少对外界，尤其是别人评价的依赖，建立自己的价值观。这个也很重要。那第4个呢？第4个是坦然率真 （authenticity）。猫从来不假装，它们开心就呼噜，不爽就哈气，超级真实。对，超直接的。作者就觉得这其实就是猫咪魅力的来源，也提醒我们不要再演戏了，活出真实的自己。哇，这4大核心听起来，蛮有道理的。那书的内容大概是怎么呈现的啊？会不会很难读？完全不会。我觉得这本书的优点就是结构很简单，40个特质，每个特质就一小篇，都从猫咪的日常小动作开始，像是起床伸懒腰啊、舔毛啊、爱睡觉啊，这是我们觉得很平常的事情。对，把这些我们觉得很平常，甚至有点废的行为，解释成可以学习的人生哲学。内容也是包山包海哦，从建立自信、管理压力、处理情绪，到怎么划清人际界限啊、职场应对啊，甚至连爱跟信任都有谈到，涵盖范围很广哎。对，而且书里还有一些特别的单元，增加趣味，像是有一个叫“一步一脚印，学猫过一天”。哦，那是干嘛的？就是把前面讲的那些猫哲学啊，落实到你一天的作息里面，给你一些实际的建议。还有用猫咪口吻写的“乌许只跟你说的猫秘密”，就比较好玩了。哈哈，用猫的口吻写也太可爱了吧？对啊，最后还有一个小测验，让你看看自己现在有多猫化，还蛮有趣的。不错耶。好，那这40个特质听起来都很有趣，有没有哪些你觉得特别，戳中现代人痛点的？其实蛮多的。像我自己啊，看到那个魅力来自真实，好像是第3章跟第36章，就很有感觉。书里说，猫咪的魅力不是因为它们很会装可爱，而是它们那种老子就是这样啦的坦然。反观我们人类，好像常常为了要让别人喜欢，戴了好多面具啊，演得好累啊，你说是不是？没错，没错，这个真实性真的很重要。很多人都困在要扮演某个角色。还有你刚刚提到那个独立自主里面有一个点，我觉得也很棒。哪个？就是第8章的爱自己，别想成为他人。书里说，猫从来不会想要变成狗，它们很安于做一只猫。但我们人类就常常羡慕别人，老是看别人有什么，然后觉得自己不够好。对，这个真的要学学猫，特别是在社群媒体时代，大家都在晒，超容易比较的。没错，所以接受自己跟活出真实这2点，我觉得是猫咪哲学很核心的部分。那关于自由与边界呢？这个好像也很实用，尤其在人际关系里。对，自由与边界这部分，我觉得书里有几个观点很值得拿出来讲，比如第5章的宣示主权，猫会用各种方式，比如说磨蹭啊、留气味啊，
来标示他的地盘，保护自己的领域。这个我知道。书里就鼓励我们在人际关系里面也要学会划清楚界限，保护好自己的心理空间，不要别人一踩线我们就默默吞下去，要像猫一样，至少喵一声表示，哎，你过线喽。哈哈哈，喵一声，这个比喻好，但做起来超难的。真的难。所以第21章那个最强拒绝术其实也是相关的。猫超讨厌被命令的，对不对？他们不想做的事情会直接走掉，或者根本不理你。对，超有个性的。这就提醒我们，学会说不真的很重要，不然你什么都说好，最后累死的绝对是自己，而且别人也不会真的因此更尊重你。这倒是真的，学会拒绝才能保护自己。那关于平静与慢活呢？现代人压力这么大，猫咪这方面应该是专家中的专家吧？没错，猫咪的松弛感是我们超级需要的。就像你刚刚说的，它们根本是正念大师。我想到书里面写的那个第16章慢活始祖，说猫咪常常盯着窗外发呆很久，我们觉得它在浪费时间，但书里说它是在花时间好好过生活。我们常常一心多用，把行程塞得满满满，好像很有效率，但结果根本没有好好感受生活。书里还引用一句话，超呛的：既然出生时不赶时间，就没有必要赶着去投胎。这句真的很经典，完全是对现在这种忙碌文化的一种反思。对啊，还有第20章，好好睡一觉。猫根本把睡觉当成一种享受，一天可以睡10几个小时。对，睡饱睡满。但我们常常觉得睡觉好浪费时间哦，还有好多事情非做不可。会有那种休息罪恶感。对，但书里就说，休息本身就是享受人生的一部分，不是奢侈品。要像猫一样，心安理得的睡午觉、赖床。没错，这一点我超想学。我也是。好，那最后在关系与智慧方面呢？猫虽然给人感觉很独立，但它们其实也是会跟人或其他动物建立关系的吧？对，它们不是完全离群所居的，这部分也有一些值得学的。例如第24章讲猫猫翻肚式信任。我知道，猫咪翻肚子给你看。对，猫咪愿意露出它最脆弱的肚子，这代表它完全信任你。书里就提醒我们，幸福的关系需要建立在这种深度的信任上，但这份信任要像猫一样，是观察清楚了才给对的人，不是随便给哦。信任需要智慧，不能乱给。没错。还有沟通方面，第30跟31章讲简单直接的沟通。猫想要吃东西，想要玩，它们的表达通常都很直接，对不对？喵喵叫啊，蹭你啊。对，很明显。书里就鼓励我们学这种直球对决的沟通方式，清楚地说出我想要什么，我需要帮忙，这样可以省掉很多在那边猜来猜去的力气跟误会。这个也很重要，尤其在关系里，清楚沟通真的可以少掉很多问题。好，聊到这里，感觉这些猫咪哲学好像不只是表面上学猫咪的行为耶，它背后是不是有一些更深的，比如说心理学或哲学的根据啊？你问到重点了。没错，你如果仔细看，会发现这本书里很多观点，其实跟现代心理学的一些主流疗法或概念是不谋而合的。可以说，它就是一本用猫咪当主角的通俗心理学实践手册。比如说呢？比如说，书里一直强调的活在当下，保持平静，这就很像心理学里面讲的正念减压 （Mindfulness-Based Stress Reduction，MBSR）。猫咪那种专注在当下，然后压力解除之后很快就能平静下来的样子，其实就是正念练习想要达到的目标。哇哦，原来是这样。还有啊，像爱自己、宽以待己，就跟心理学家 Kristin Neff 他提的那个自我关怀 （self-compassion） 的概念几乎是一模一样的，就是要学习善待自己，接纳自己的不完美。自我关怀。至于前面提到的宣示主权，学会拒绝，这根本就是心理咨商里面的肯定式训练 （assertiveness training） 的核心啊。
就是教你怎么更有自信地去表达自己的需求，设定人际界限。哇塞，这样听起来，猫咪根本就是天生的心理治疗师嘛，难怪跟它们相处会觉得很疗愈。某种程度上可以这么说。那除了现代心理学这些道理跟一些比较古老的智慧，有没有相通的地方啊？感觉好像很有禅意耶。有，这个也很有趣。猫的行为哲学其实也很像古希腊罗马的斯多噶主义 （Stoicism）， 还有东方的禅宗 Zen Buddhism。哦，斯多噶猫、禅意猫，这怎么说？你可以想象一只斯多噶猫，它们非常专注在自己能够控制的事情上，比如说吃饱、睡好，把自己弄干净。对于那些他们无法控制的事情，比如说外面下大雨啊，隔壁在施工啊，主人今天心情好不好啊，他们基本上不太理会。这就是斯多噶哲学最核心的那个控制二分法嘛，专注于内，接受于外。遇到压力也能相对平静的接受，然后很快恢复。好像是诶。那禅意呢？禅意之猫就更明显了，它们完全就是活在当下的代表。你看，它们可以盯着一片落叶，或者看着窗外发呆很久，那种全神贯注的样子，就像是在禅定一样。真的诶。而且它们对物质也没什么执着。你给它高级猫窝，它可能不睡，跑去睡你的破纸箱。这就是禅宗讲的无执啊，不执着于外物。哇，听起来超玄的。猫咪原来这么有深度诶。不过，这里我有一个问题想跟你讨论一下。好啊，你说。就是啊，这本书一直强调要像猫一样独立、自我中心，不在乎别人。这样一直学下去，会不会让我们变得很孤僻呀？就是好像都不需要别人了。毕竟人还是社会性动物吧，我们还是需要朋友，需要社交连结的啊。一直学猫不在乎别人，感觉好像有点怪怪的吼。你提出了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问题，这也是我们在看这类书籍时需要用更平衡、更批判性角度去思考的地方。首先，我们要知道，像《猫是最好的人生教练》这种我们可以归类为流行心理学的书，他们为了要好懂、要吸引人，难免会把一些复杂的现实状况过度简化。好像是。它可能会让人觉得，改变好像很简单，只要学猫就好。但它可能忽略了现实生活的复杂性，还有真正要做出改变，其实需要付出很多努力，甚至面对很多外在环境的限制。对，不是光想就好。没错。再来就是你提到的那个独立的悖论啊。这本书很强调独立，但大量的科学研究都证明，社会连结跟归属感对人类的身心健康是超级超级重要的。长期的孤独感甚至被认为跟抽烟一样，对健康的危害是很大的。哇，这么严重？对，所以书里面说的那个猫是独立啊，我们最好不要把它理解成我不需要任何人。比较健康的理解方式应该是把它看作一种健康的心理界限的建立，还有一种稳固的内在价值感的培养。什么意思？意思就是说，我的价值不需要靠别人来肯定，我自己知道我很好，我不需要一直去寻求外界的认可。但这不等于说我就要变成一个社交孤僻，完全不需要朋友，或者对别人的感受完全不在乎。你看，猫咪虽然很独立，但它们还是会选择跟它们信任的人或者其他的猫建立很深的连结跟依恋啊，对不对？对耶。他们也是会撒娇，会找人陪的。没错，所以重点不是要我们变成离群索居的独行侠，而是要学习猫那种我很好，不需要你的按赞也知道的自信跟内在稳定。但同时，我们要懂得去跟那些对我们来说重要的人建立并且维系好的温暖的关系。我懂了。所以不是二选一，不是说要么就很黏人、很依赖，要么就变得很冷漠、很独立。对。而是要在这中间找到一个平衡点，学猫的自在，但也要保有人的温度。没错，可以这么理解。这里或许可以稍微提一下，比如说犬之哲学来当做一个对照组。狗的哲学？对啊，如果说猫代表的是一种比较内向的关注自身的哲学，那狗可能就代表一种比较外向的重视关系的哲学。
狗通常比较强调忠诚啊、热情啊、陪伴啊，它们从关系中获得很多能量。好像是。人生可能不是一道单选题了，我们可能需要在像猫一样享受独处、保持界限，跟像狗一样热情连结、投入社群这两种状态之间，找到一个最适合你自己的平衡点。这个说法很有趣耶，猫狗平衡。对，找到自己的平衡最重要。哎，讲到这个，我突然想到一个问题。常听人家说猫的呼噜声很疗愈，这个不只是心理作用吧？是真的有科学根据吗？哇，这个真的有哎，而且还蛮有趣的。猫的呼噜声，它的频率大概是在25到150赫兹之间。这个频率范围很特别哦。它跟物理治疗里面有时候会用到那种低频振动来促进恢复的频率是很接近的。真的假的？对，所以有一些研究就认为，猫咪呼噜时产生的这种低频振动，可能有助于骨骼和软组织的修复，甚至可能对于减轻压力、降低血压也有帮助。哇哦！所以猫咪呼噜可能不只是它很爽，还是一种自我疗愈。有可能是这样，他们可能在帮自己，甚至可能也在帮旁边的人做物理治疗。太神奇了。而且不只是呼噜声哦，其实养猫本身就被很多研究证实，对人的身心健康有很多好处。比如说可以降低心血管疾病的风险啊。对，还有可以缓解压力和焦虑。因为跟猫互动的时候，我们体内会分泌比较多的催产素 oxytocin， 也就是所谓的爱的荷尔蒙或拥抱荷尔蒙。这会让人感觉比较平静、比较放松，还可以减少孤独感等等。了解。所以向猫学习这件事，不完全只是一种哲学上的比喻了。跟猫咪实际相处，确实就能带来一些生理上跟心理上的益处。原来如此，不只是学他们的态度，他们本身的存在就很有帮助。好哦，今天从这本《猫是最好的人生教练》里面，哇，真的挖出了好多有趣的观点呢。感觉猫咪真的是深藏不露的高手哎。真的，猫咪大师。最后，我们来快速整理一下好了。从这位猫教练身上，我们可以带走哪几项重要的人生提示？帮大家做个总结。好啊，没问题。我们来条列式地整理几个核心的 takeaway 好了，希望对大家有帮助。第一点就是学猫把自己摆第一。再强调一次，这真的不是自私哦，这是爱自己、照顾自己的基本功。先把自己的身心需求照顾好，你才有力气去应付外面的世界，去建立健康的关系。把自己照顾好是基础。第二点，练习活在当下，少一点烦恼昨天发生的事，也少一点担心明天会怎样，专心去感受现在这一刻。吃饭就好好吃饭，发呆就好好发呆，睡觉就好好睡觉。专注当下。第三点，建立独立自主的底气。你的价值由你自己决定，不是靠别人说了算。学会划清那个健康的界限，保护好自己的能量，也要敢于拒绝不适合你的事情。没错，要有自己的主见。第四点，拥抱真实的自己。别再演了啦，接受自己的优点，也接受自己的缺点。真实其实就是最有魅力的方式。真实就是力量。第五点，善用猫的各种小智慧，像是保持好奇心啊，学习它们的耐心跟观察力啊，练习更直接有效的沟通，还有懂得在关系里面什么时候该信任，该怎么信任。这些小地方也很实用。最后第六点，记得要平衡独立与连接，这个我觉得是关键的整合点。我们学猫的自在独立，但千万不要忘了，我们是人，我们需要温暖的社会连接跟归属感。所以目标是在保有自我和维系关系之间，找到那个让你觉得最舒服、最健康的平衡点，这才是最重要的。这个平衡真的很关键。好了，这次我们从猫咪哲学出发，聊了好多，从生活态度到心理学，再到人际关系的平衡。希望这些从书里还有我们讨论中提炼出来的观点，能够带给你一些新的启发。也许你可以下一步思考看看，在你的自己的生活中，哪一项猫咪特质是你现在最想开始练习的？或者你觉得哪一项对你来说可能最能带来改变？这个问题就留给你，可以慢慢想一想。
以上是今天节目的所有内容，我们探讨了这本书的完整内容，相信本书还有很多精彩的内容我们还没讨论到，建议大家可以买这本书来看看，相信对大家一定会很有帮助的。好书在手，智慧无穷，读一本好书胜过百日空想哦。希望大家多读好书，拜拜。